新田你好，你真是一个很特别的地方。由新田交汇处去到和生围，由城市交通枢纽去到新界乡郊景色，你能够为香港市民带来的好处将会越来越多。这几年成日都在新闻听到你的名字，坐落在北部都会发展区入面的你，慢慢被社会大众留意，被社会大众认识，作为你的忠实拥趸，我当然相当高兴啦。但是伴随着这一份开心，望着这个的配套发展，又不其然出现一份担心，你追不追得上发展步伐呢？几时才开始追得上去呢？我估不只是我，其他新田居民都会有这种想法。新田你好，我对你真是又爱又恨，爱的是这个地方的靓景，爱的是这个地方的宁静，爱的是这个地方的情怀。但当我每朝早由你这里入港岛工作，又或者去九龙办事，有时候真的觉得几攰的。每每有新朋友问起，发仔你住哪里？当我讲起新田，朋友都会复我一句，是不是揸车先去到的？我每次都是笑一笑，因为我相信随着北部都会的发展，你都会发展起来，你都会变得更加方便，你会变得令我更加爱你，就好像其他新田的前辈那么爱你。新田你好，今年已经是我住在新田的50个年头有多了。在这几十个年头，有很多人劝我为什么你不搬出去市区，但是我一直都没离开，因为我不舍得你们。有哪一个地方好像我们新田那么特别，有大大小小的围村，充满古城风貌的文天祥公园，还有少数的荷花池。我三言两语根本不能够形容到你有几靓，再靓都不够我们这里的街坊靓。我真的不舍得我们这些村民，未来会有很多新发展在我们新田里面。你真的要加油啊！我相信你，我们新田所有的兄弟街坊都会相信你。新田，大家对你的爱，我想你都已经感受到了。我们新田居民凭着这一份爱，会好好地支持新田发展。就好像第五波疫情的时候，我们新田居民和正气慈善基金会都是团结一致，大家都只是为了一个地方，一个充满感情的新田。我估计接下来你会有很多新的事发生，而我们也都希望你可以更加好。无论你发展成怎样，你都是我们的家。心在哪里，家在哪里。心在新田，家在新田。多谢你，新田。